王爷。啊？你等一下，我有个东西要给你。什么东西啊？神神秘秘的。你把手伸出来。啥东西给我不行了吗？你伸出来嘛。给，我给你买了个手镯。你给我买这个干嘛呀？你上次生日我不是也没送你礼物吗？哎呦，不用了，那你退了吧。为什么？因为换成钱给我嘛。滚了，来，我给你戴上。哎呦，别给我戴啊。别动，我给你戴上。我不喜欢戴这个。挺好看的呀，就这样戴着，不许拿下来。好看吗？ Few moments later。哎，你这次要出去啊？我去我闺蜜家有点事，你陪我一起去好不好？我去干嘛呀？你送我去不行吗？啊，我今天有点累，我真蹬不动了。我们打车去啊，一会儿就回来了。那你一个人打车不行吗？干嘛非得拉上我呀？要是我碰到坏人怎么办？哪有那么多坏人啊？王月，我一个人出门，难道你点都不担心我吗？主要是你一个人能完成的事，为什么非要两个人去呢？再说了，我也有自己的事，你以为我很闲啊？行，以后我做什么也不会叫你。那你几点回来啊？太晚了，我就不回来了。就不回来吗？那我就把门锁上了。喂，有病啊！